走，别走啊，好戏还在后头呢。哎哎，诸位多多捧场，听得好的有钱的花茶花茶，没钱的站着当个场子。诸位，兄弟现在要唱一出武家坡，想当年小兄弟在红舞台挂牌的时候，这是一出看家戏，每天必满。这个要拿出来孝敬孝敬各位花钱的爷们儿。大妞，拉起胡琴来。知道有个海月楼老板吗？海月楼？海月楼，当年九亩地红舞台的台柱，那就是我呀，你知道吗？可是现在，还有谁知道这个世上还有个海月楼？完了，我连个名字都没有了。人家就知道管我叫戏子，他妈的，没名没姓的戏子，人连名字都会死的，你知道吗，老全？